街，我只是因为受不了阿妈啰嗦，就冲出去。谁知道，竟然超废的。我知道，之前被骂过。他没有卖那个啊，反正他没有洗蛋机耶，人那么美。快点啊！快点快点，左边左边，好美！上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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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放了。左边左边，我没回放好，快快快，我死了！快点过，来救我！快点快点，来了！我死了，要完了！干嘛啦？不用你要这样好不好？不想玩的啦。哪来那么浅啊？一咬二，没了啦。今天都花光了。刚不是打电话跟你说多带一点吗？又一次不多带。那你们这样好不好？好啦，时间差不多了，我们该回家了。不要，我还在玩一下。来宾，干嘛？我好饿哦，两个门前了，你要干嘛？没有钱，我就只能回家。拜托，你才不要回家哎！我阿妈超凶的，不用你干。不行啊，为什么不行？我自己都自身难保了，还有，而且我妈揍我，真假的？不好意思，我刚听到你们两个说肚子饿，我这里刚有个面包，我还不饿，来，请你吃。算了，我叫阿杰，我也常来这里玩，他们都叫我杰哥。杰哥，不是啊，名字。你们好。我一个人住，我的房子还蛮大的。欢迎你们来我家玩，玩累了就直接睡觉，没问题的。今天我觉得他怪怪的，就是运气不好。对，我常常帮助一些俏家的人，如果你们不要来的话，也没有关系。那如果要来的话，我等下可以带你们去超商买一些好吃的哦。你也可以吃哎，要不要去啊？好，那去啊，去一下好了。好。那杰哥，那我跟我朋友今天就去住你家啊。好啊，没问题啊，那走啊，我们现在就去超商买一些吃的。好啊，走。走。杰哥，杰哥。泡面都小泡芙都给你，谢谢杰哥，好多饮料，有酒人家看出了什么饮料啊？都可以拿，真的假的？对，随便拿，你们随便拿，可以吗？可以拿，都拿，谢谢杰哥。你看这个冰冰啊，才哥几万就醉了，真是太逊了。这个冰冰不一样就是啦。听你这么说，你很勇哦。开玩笑，我超勇的好不好？我超会喝的啦。超会喝，很勇。错，人皆是的。杰哥很大，我几岁了，还那么害羞？我看你完全是不懂啊，懂什么？你想懂，我帮你有一些好康啊。好康是新游戏哦？什么新游戏？比游戏还刺激，还可以教你登寡狼。登寡狼？对了，来啦，来看就知道了，来啦！哎呀哎呀，杰哥酒，来，过来，杰哥，你们好多一点哦，没什么，来看这个好康。杰哥，这是什么啊？哎呦，你脸红了、啊。
来，让我看看。不要了。让我看。不要了，杰哥，你干嘛？终于这么正常了。杰哥，我不要了。这件事是我们两个之间的秘密，你最好不要跟你对付任何人。如果你要说出去，就给我小心一点。我知道你学校在哪，也知道你有哪一半，最好给我好好记住。